小包，小包，小包，过来，回家喽，小包，走看小狗狗。哇塞，你说你们这几只又不睡那只狗窝，买了好几个狗窝，你们都不睡上面，真是的。哇塞，小狗狗，你们妈妈来喽！你的眼睛好亮啊！一排排排坐，不是排排躺，喝奶奶。肥嘟嘟的一个，他们给他们放点这个百虫灵啊，我们当地的一个药粉，又便宜又灵，给这些小狗狗，不然的话，像春天特别容易有跳蚤。来，每一个都撒上绿色的，来，周边的环境等一下也得撒一点。这只开眼睛，每只都开了哦。这只的话就比较像小包，很像小包小时候，就不懂长大怎样，小帅的不？撒一下周边的，又便宜又灵。好啦，你们休息吧。